孩子要升高中的部分家长来说，今年夏天真的是一个头两个大。因为教育部本来宣布说要把公私立高中职的学费给拉平，很多家长于是就近让孩子免试升学，进入了私立学校，也就不准备机测了。没有想到上个星期五行政院核定的方案，却突然增加了排付条款，必须要家庭年收入在60万元以下才能够比照公立学校收费。这一来，让学生跟家长都急得跳脚，不知道这多出来的学费该怎么办。而教育部今天紧急决定开放，让这些学生可以考二次机测，参加登记分发，而已经申请进入私校的学生也可以在今明两天更改志愿。但是呢，我们知道现在离二次机测只剩下了一个多月，要这些学生怎么来得及准备呢？家长团体已经扬言要串联进行抗争。跟家长团体指着今年3月3号，教育部长吴清基宣布推动其一公私立高中职学费方案，大骂政府的政策是言而无信。这样的标题，我们确定他跳票，那学生到底怎么办？哈？教育部在3月份宣布了这项政策，6月份却在行政院长吴敦义的坚持下增加了排付条款，规定年收入在60万以下就读私立高中职的高一到高三的学生才能够获得这项补助，未来再逐步放宽资格。但这项改变让许多已经免试入学的学生跟家长不知如何是好。我真的傻眼了，我真的不晓得该怎么办，因为我们并没有很富裕啊，而想说有17000，而且比较就近啊，我不晓得孩子何去何从。教育部估计有13000多位免试入学的国三学生可能受到影响，也紧急提出补救的措施。我们也要呼吁有意愿啊要做另行选择的孩子，也可以在第二次机测的时候来参与。教育部表示，已经提出私校申请入学的学生可以在这一两天更改志愿，私校免试生如果有参加第一次机测，想要参加申请入学也可以提出申请。不过教育部开放让这些学生可以参加第二次机测，学生跟家长都无法接受。从3月到现在就没有准备机测的孩子，你告诉他你去考机测，这是一个很好笑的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样的天才想得出这样的点子出来。有家长更是声泪俱下，希望教育部能为这些读私立学校的孩子想一想，给他们一个希望。如果今天他有两个孩子的话，光是读私立的高职的部分的话，一毕业的话，两个孩子背负将近50万，40-50万的负债。按照现况，目前有70%的孩子必须选择私校就读，对部分私校生来说，他们的学杂费一学期就要10几万，经济负担真的很重。因为妈妈的负担太重，可能造成我妈妈就是必须要兼两个工。教师跟家长团体都无法接受教育部的政策跳票，更无法认同教育部现阶段的补救措施。他们要求教育部必须在3天内提出令人满意的解决办法，否则他们将展开串联进行抗争。记者陈淑君、郭俊霖台北报道。